道周深唱歌时现场突发事故，伴奏消失会发生什么吗？会不会和那些网红歌手一样瞬间尬死现场呢？答案肯定是否定的。原本是演出事故的现场竟成了周深的封神时刻，顿时觉得原本的百万调音设备竟是显得如此多余，这下不知道有多少调音师要就地失业了。盘点周深五大演出事故现场，看看周深怎么一步步成为那些顶级音响老师的梦魇的。第一首《花开忘忧》，2022年年度十大金曲，给了无数迷茫彷徨的人新的希望。伴奏突然消失，声音竟如此干净，可能治愈的声音原本就不需要太多的点缀。我们苍老的时候就回到小时候，才清泪用来酿酒，你不许偷着朴素的衣裳牵着那衣袖，见了小猫名为藏狗。我们睡去的时候像孩子无忧愁，在梦里做个梦看见你我都老了，那永恒没骗我，雨伞也没有，这份爱只是我在另外时刻。第二首《纪念》，周深的演唱非常丝滑，如同讲述故事娓娓道来，透彻清亮的嗓音将这首表达青春回忆、书写未来的独特记忆传达至每一个留恋青春的人，也引发无数人的共鸣。只想用蜡烛留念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遗憾该回不去昨天，我只想铭记这瞬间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。六月好光年成纪念。第三首《光亮》，一首歌曲推动了一个流派的发展，即使没有伴奏，周深的演绎丝毫不受影响。第四首《滚滚长江东逝水》，白发渔樵江渚上，观看秋月春风，一部落浊酒喜相逢，无尽多少事是了解周深的多变声线，但还是被这个舞台里多声线多唱腔震了一把。滚滚长江东逝水的双声线美声，实力与杀气并存，好听又有趣，听完真是又惊叹又服气，我只能说一个字，绝。第五首《大鱼》，草根逆袭封神曲目，周深绝对是歌手界的佼佼者，唱功太厉害了。周深在舞台上永远是落落大方，很多人都好奇一件事，那就是舞台下的周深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在接受采访的时候，周深聊了自己的日常工作状态以及他对一些事情的看法。周深说自己对未来是有规划的，他可以掌握自己的节奏和步调。周深当然珍惜各种舞台，但他也是个深谋远虑的人，在做各种决策的时候，周深会考虑很多事情。周深演唱各种作品的过程，也是他自身不断完善和成长的过程。在演唱的时候，周深不是奔着完成任务去的，
他会主动尝试各种风格，他会做很多的思考，这些对他能力的增长有很大的帮助。而且周深在完成日常的工作之后，他会主动学习，通过这种方式进行自我提升。周深的可怕之处在于他的实力已经很强大了，可在这种情况下他依然还在不断的进步。每次周深亮相的时候都可以带给我很多的惊喜，我不知道周深的天花板到底在哪里。周深不会停下自己的脚步，因为他对舞台有着很高的要求，他知道背后有着一群支持他的人，他会带着这份爱奔赴美好的未来。我准备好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接受您挑战。第一个，不要。这么想要吗？那大过年的就不要吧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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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的还好没有要，因为夸正姐哪能只有五句话呢？要五十句话呀！具体的请看我们时光音乐会 Plus 版、哦、，Plus 版里可能没有这段啊。那既然都前面都不要了，那后面我是一个从一到尾都特别的统一的人，那就要个吧。吃一个，哦，这还好吧，在长沙了吃臭豆腐，这是奖励呀、啊！哇！哦，刚才我听到类似像气球的声音了，我听见了气球的声音，什么东西用气球装啊？哇、哦，好棒哦！这臭豆腐正宗吗？旁臭吗？难道没有旁臭？哦，还好哎，因为、我刚刚浅浅的闻一下，我就闻到了这个酸萝卜的味道，然后用力一闻，闻到了它真实的味道。但是还好，我吃的，它怎么越来越臭啊？我刚打开那一下不臭，现在越来越臭。那跟鲱鱼罐头比，它一点都不臭。这就是下水道。嗯。滴到我的白裤子上了吗？没有。嗯。好吃耶。哦，我嘴巴好臭。耶。那这个要不要呢？